动燃烧中国铺天盖地撼动北京。三立新闻独家访问到美国有线新闻网 CNN 北京分社社长蒋欣，带来第一手观察。您如何看这个前所未见的抗争？是从周一开始，中国全中国的警力、安保力量可以说是倾巢而出，它的这个执法的目标就是这些现象，提到了所谓的这个境外势力的这个蛊惑和这个渗透，所以这个对中国来说是一个最不能容忍的事情。中国公安更当街排查手机，紧掐人民喉舌，秋后算账。都有人谈到这个很担心的一个现象，就所谓的这个监控的，就全中国监控的新疆化。这就是为什么这近几年以来，很多这种分析人士把中国称为全球第一个所谓叫数码专政的体制。不仅网络审查天罗地网，透过手机定位，只要赴抗议场合声援过，就恐难逃中共鹰眼逮人。即便政府对于清零有稍微放软的态度，这白纸革命有因此而降温吗？短期内你可能不会在公众场合看到更多的这种公众性的这种表达。尽管是当局永远不会承认他的这些松动也好、解封也好，会和这个抗议示威活动有任何联系，但是很多人内心感受觉得他们做的这件事，的确是至少是起了一个促进或者是推加速器的这样一个作用。CNN 分析，白纸抗议也体现了中国政府另一个隐忧，就是年轻世代陷入焦虑。失业率之高，将近20%的官方的数字，所以就是很多这个年龄层次的人是的确是有一种越来越多的这种无力和绝望感。在中国很多地方，他们已经开始当局要求这个大学要提早放假，把这个来自这个全国各地大学生遣返回乡的原因之一。白纸燎原激出深层愤怒，不再沉默。中国当局的粉饰太平能否抹去年轻世代觉醒，恐怕纸包不住火。三立新闻简讯会报道。